好气，好气，好气，坐着好，聊聊聊聊聊聊。穿着性感的女子打算在门口等客人，没有想到一步出房门就被警方逮个正着，还与警方发生拉扯，企图想逃跑。我没有，因为我进没有。我进那边洗一个手，我就来了。应招女从事性交易，却矢口否认，来到另一间房间。Hello， 叫他起来啊！我在拉肚子啊！被警方当场抓包，还谎称在上厕所，连上门的客人也都吓得脸色发白。警察林姐，好，我唔知，我干哪呢？位在高雄男子这家养生馆挂羊头卖狗肉，开幕一个多月以来，已经多次遭到检举从事性交易。警方一举攻坚，果然带回16名涉嫌性交易的男女，包括多名外籍女子。虽然负责人年仅25岁，但他相当狡猾，为了躲避警方追缉，竟在每个房间都装设警示灯。遇到警察临检，他只要按遥控器，警示灯就会亮起，借此通知员工赶快落跑。系经营赖群组啊，专业拍摄女服务生火辣性感照片啊，向群组内啊逾千名的会员啊招揽消费啊，每次性交易价格为1800至2300元不等啊。为了吸引客人，火辣照片还不够，就连房间装潢也改走温馨家庭风，甚至还提供刷卡服务。警方当场查获信用卡刷卡机、点钞机以及现金25000元，将嫌犯通通以妨碍风化、社会秩序维护法移送法办。记者纪博士高雄报道。